西域初期，天上银河，牛郎织女鹊桥会，有情人儿终相聚。迢迢牵牛星，皎皎河汉女。中国的情人节也该有中国的味道。抛开鲜花巧克力，你可知中国的笑靥儿？白糖倒入牛奶，搅拌至融化，加入酵母粉、鸡蛋、花生油，继续搅拌均匀。混合好的溶液分次倒入大米粉中，大米粉有补中益气之功，纯正的大米粉并非雪白，而是微微带些灰色。将其揉成均匀面团，盖上纱布，室温发酵一小时。液为面颊微窝，后以笑靥比美人笑颜。那年她笑靥如花，似水年华，纯白心事。醒好的面团重新揉匀，揉至时间越长，成品口感越佳。揉好的面团切成与模具差不多大的面剂，模具内放一层面粉，将面剂挨个放入模具，压平压实，倒出。平底锅刷一层花生油，烧热，将面胚一一放入锅中，小火煎制。待面胚烙至两面金黄，笑靥儿即成。红绳穿着笑靥儿，红线系着有情人。愿我们可以抛弃世俗的伴，找到只羡鸳鸯不羡仙的伴儿。愿天下有缘人都成了眷属，世间有情人都结了姻缘。